我发现一个现象啊，就现在我们很多人都在谋求副业啊，在工作之余再来找一份工作，好像是有了一个保障啊。那程序员，那么要么一部分人做自媒体，一部分人是找外包，另外一部分人啊做自己的产品。我做了自己一个产品 ActionTab， 对吧？大家也知道。那我的一个粉丝啊，他最近把他自己业余做的一款产品发我体验了一下，他也做了一个浏览器插件啊，叫做这个闪记啊，闪记超级助手。这个插件呢，它主要是为程序员必备的啊，它是 IT 人必备的一个神器啊。它是用它这个工具啊，可以省180个小时啊。主要这么几个功能，一个是万级书签管理，还有一个沉浸式标注啊，双语沉浸式翻译以及智能大纲。那这4个核心功能都是由它过去的工作当中去提炼出来的一个强大的需求。它是一个工作了10多年的一个老程序员啊，所以这几个点抓的还是比较准的。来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。我觉得我最看好的它这里边的一个就是一个标记，沉浸式标记这个功能。那这个功能怎么弄呢？也就是快捷键唤起 Alt 加4这个快捷键可以唤起这么一个工具。当你选中这段话，对吧？你可以直接在这里，比如说标记啊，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点，对吧？就是你就跟写笔记一样啊，所有的标记都会在当前网页上去产生，你只要选中，你就可以去对它进行一个标记。还有一个是，如果说你阅读这个文章，对吧？内容特别长，那你可以通过一个快捷键 Alt 加 O 可以唤起一个什么？这叫智能大纲啊，它会把这一篇文章给你提取生成一个智能大纲，能够帮助你快速定位你想要读的一些核心的点嘛，能够大大的节省时间啊。还有一个点啊，就大家你看日常工作这个浏览器这个标签页是不是开一堆，对吧？或者说特别程序员收藏了几百个几万个这样的一个书签，它有一个功能可以去快速的去创建书签啊，添加书签都是通过快捷键 Alt 加 A 可以添加这个书签面板，可以 Alt 加 B 搜索书签的一个面板，都是非常的丝滑啊，支持万级书签的一个快速的一个管理。还有一个，程序员要经常看一些英文文档，那么翻译是必备的。它这个沉浸式翻译啊，来我给你找个英文网站给大家演示一下啊。比如说我现在在读这一篇英文文档，对吧？我英语水平不太好，那我需要一个翻译，那么只需要一个快捷键 Alt 加 Z， 那么就可以去沉浸式翻译。大家看到没？这个沉浸式翻译的点在哪里啊？你看，这是原文，这底下是翻译，你看原文底下的中文翻译啊，就两者可以有一个对比，它跟我们浏览器上默认的翻译还是有所区别的。目前它这个是在 Chrome 扩展市场已经上架了啊，我在这里我是通过 Chrome 安装的，我看了一下它官网上啊，官网上也是 Chrome 扩展啊，国内的商店大家可以通过这里去安装。反正我是体验了一下，还是不错的啊，不愧是一个资深程序员做的东西。